接着我们来看第6题，它是一个文字转换的题目。cos 538等于 k，cos 538等于 k。我先估一下538是多少，在地理象限好了。538减掉360，先扣掉它的同接角，出来的结果会变成178，后边178。好，178属于第2象限，稍微心里有个底。所以 cos 538度等于 k， 这 k 实际上是小于0的 ，k 实际上是负的哦。好，所以我稍微来画一下，我在图形上画出来会比较实际。好，所以我们就可以得到，因为 cos 西塔的定义是 r 分之 x 嘛，是 r 分之 x， 我要等于 k， 我就把 k 写成1分之 k， 然后在第2象限，所以我可以稍微画个图形去思考。要记住 k 是负的哦。好，第2象限我不要画那么像，画这样就好了。好，这个 r 是1，然后它的 x 坐标是 k， 差它的 y 坐标，好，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 y 坐标的部分。好，我们利用毕氏定理，这一段长度，因为我是讲长度，它一定得胜，所以它是绝对值 k， 因为 k 是负的，所以它就是负 k。所以这一段应该很明显是1的平方减掉 k 的平方开根号，这样就会变成它的高度。那我们知道 sin 538度会变成 r 分之 y， 所以出来的结果就会变成 r。我现在这个中边上这个点 r 是1，y 是1减 k 方，所以就是根号1减 k 方，这就是答案喽。好，这是第1小题。那第2小题是考验我们对于锐角画法的熟悉度。老师刚刚有讲过，锐角画法的原则是奇变偶不变，正负看象限，奇变偶不变，正负看象限。然后再来，其实真正重要的点是，你要画哪个角，的时候都是把它幻想成锐角，然后写完就不要理它，都是用前面的判断。180不变函数，所以一样 cos 538就给它填下去，可以吗 ？cos 538就给它填下去。然后接下来就是要看正负向象限，只是这里一定要小心哦。180度加上一个锐角，虽然你会说538明明在第2象限，不管它摆明就跟你讲是第2象限，这个锐角是我的幻想成锐角做跟用钝角做的结果其实一模一样，不会有差别。那你用钝角做，你反而是前面要判断正负，后面要判断正负，再看看它同号异号要编号，那不如就全部把它幻想成锐角，会比较干脆。锐角的话，因为后面一定是正的，前面编号就整个编号了。好，所以180加一个锐角，基本上会在第3象限。我加的 cos 在第3象限应该是正的，抱歉，cos 在第3象限一定是负的，所以它应该要编号，所以就变负的 cos 538，也就是负 k， 这里就出来了。OK， 那有同学如果真的是认真看的话，就比如说，我是觉得180加一个钝角应该在第4象限啊 ，cos 在第4象限是正的，所以为什么要编号？因为这里538是第2象限，左边是正，右边是负，当然要补个负号让它转正了。那与其这么麻烦，不如全部把它换成锐角。这是锐角画法的一个技巧。